大家好，我是阿杰。大家好，我是摄影师艾梅。我们今天要介绍的是超力巨神原装。好，那我们来对战末日邪神第一名。好，第一名是末日邪神。加油，超力巨神！冲啊，超力巨神，抢中心位置！暴力他，超力巨神，哦，死掉！超级巨人很会爆裂，对不对？嗯，对。再来换第二颗会爆通的轴心。强力战神，开始。哇，该不会被赢了吧？哎，太妙，会不会被打赢？输了。这颗太烂了吧？可是他快要爆裂了嘞，会不会全部都赢他？开始，越大力越大力，爆裂他！怎么没爆啊？出界胜利。完全没有空格哎。好，等一下我来看，你们那么想要看爆裂的话，我等一下就给你们看爆裂啦。我等一下就给你们看它真正的爆裂，好的好看，好吗？嗯，有没有这样应该换？选手换 GT 陀螺，超绝天龙。这一颗好烂哦。可是它在动画里面是超强的，好厉害！哦耶！最后爆裂。其实真正的爆裂不是这样，等一下我试给你们看，如果没有的话我就剪掉。我试给你们看，它用这个轴心，会那个上面这个东西爆掉，然后轴心跟我们写成对。好啊。等一下我给你试到那个完成。嗯。好，下一颗的对战是这一颗，只要超变能花，可以重启。越想要看吧，你们应该只想要看爆裂的时候吧，对吧？嗯。越有爆裂，你们一定越想要看。圣焰红龙。没有超变能环。恭喜他，超力巨神，爆裂他，太小力了啦，再大力一点。退一格。好，那最后两个对手，第一个对手是超力勇士，开始。哇！胜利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这一颗应该排在最后面吧？好烂哦，干爆了！开始。我用慢动作来看看好了。好，我来告诉你事情哦，就是呢，它为什么会爆裂啊？你是不是不小心按到了？哦，还是被撞到哈？不是，应该是被按到，我就按到，好，按到，然后呢就爆掉，
然后呢，这个放在这边还在转，然后听，然后又吐了，强吗？嗯，好，这样我还要看，等一下那个还要看这个，等一下还需要看这个吗？轴心崩掉，应该不用再看了吧？大家应该知道了。哎，这个轴心真的很好玩哎，对吧？嗯，其他的轴心都办不到。哎，怎么装错了啊？好看哦！哎，可是这样的也蛮强哎，很强哎。它可以跟末日邪神认真比呢，这样的话可以跟末日邪神认真比。角度，没事。哎，等一下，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是这发射器有问题吗？它可以蹦蹦蹦蹦蹦。